往下一点。我这桃木剑是打僵尸的，我觉得桃木剑挺好的，这个我买的桃木剑不错的，上面有七个星，北斗七星啊。我这个叫镇宅辟邪桃木剑，神勇镇北斗七星，神龙太极。马上就好。就是有点短。哎，这玩意儿真不会玩啊！我先好好坐着。精准。扣一下。换个弱点。打完就走，哎，不一直拼啊！打着猴刷弱点，别人也尝试过，他好像要生了。收过来 W 溜平 A 平 A 闪现平 A 平 A 接 Q 接平 A 再 A 一刀拿下。如此不入流的风格，队友别崩就行。你要是让我带他们，可能费点劲。控一小波线。我的剑准备好了。其实我这波没太玩好这个耗血吧，刚才这波可以耗得更好一点，不够细节，细节上出了点问题。我挡掉猴的 E 就随便了。猴生了，马上就好。精准而优雅。嗯，这没戳着。来进攻吧！可以杀呀，蒙多。哇，一个戳。哟西。回家了。别人尝试过，但只有我成功。传送一手。这也称得上是挑战吗？嗯，还好。点一下。点一下。戳。
这挡的太慢了，这。刚才这波其实有机会啊。呀，完了，抠西地了。这挡的挡了个寂寞。晕了，稳一点啊，稳健一点。你有精神病是吧？是不有精神病的猴？爸爸这都用了还跑过来还跟我打，精神而优雅。不要犹豫，拿下，无敌了。出点啥装备呢？这是一个问题。可血战斧。我就出三项，我先来个布甲还，这也称得上是挑战吗？这个怎么能错不着呢？可能是因为没视野。锐利的剑，锐利的眼，改个弱点。开始猥琐了，猴猥琐猴。准备好了，我没有对手。这没扣着。再见。这有点讨人厌啊，给我踢足球了。我本来感觉我这波能双杀。凑合看吧，这间接也就玩成这样了，兄弟，也就这样。精准而优雅，不要犹豫。别人也尝试过，但是我
上高地吧，来吧。上啊，那猴 W 都交了。哎我操，真是啥也不怕呀。他干啥去啊？没事，我帮他蒙桌报个仇，把他杀了，传送一走。报个仇不就完了吗？不就是个老猴吗？问题不大。人真多呀，这就是有点急了，你知道吧，犯病了，这就是薛飞是有点急了，玩间接呀不能着急。犯病了，我的 W 为啥这么放？我记得我上来我说过，我说我不会玩，我不会玩，不会玩，不会玩的。那你可跑不了。哎呦啊，老猴！随便玩吧。锐利的剑，选个剑姬，选的时候就说：“我说我玩了一个我这辈子也不会玩的英雄。”玩着玩着玩的菜了，哎呀，真菜呀！那你是用你说菜吗？我自己不知道菜吗？
人还有点多。好像去不了。别人也尝试过，但只有我成功。看看这边中路要不要传一手啊？队友给点压力，我们上路推一波。没有人了，我们就撤。队友推中路，我的剑准备好了。呀，打错了，大错猴了，霸了一个假猴。不过好像这剑尖伤害有点高啊。我感觉找到感觉了。感觉找到感觉了，差不多找到感觉了，有点无敌了。来吧，从现在开始我们无敌了。不要犹豫，下家来个谢手，来感觉了。别人也尝试过，但只有我成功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看这波传不传啊？同意。可传可不传嘛？传一手。直接闪现 Q W 一下两下，哎呦我操！我的 W 技能我没摁，为什么 W 还出来了呢？我摁的 E 呀！我操！感觉没了，感觉又消失了。团灭了。嘴上说 W， 我不是嘴上说，他摁出来了完事我才摁的 W， 不是他摁出来了我才说的，我防止尴尬，我说错嘛，防止我说错。
我上来直接一个E把那乌鸦一收，关键也恶心，一共就一个乌鸦带个沙漏，其他人都不带沙漏。代谢，我的剑准备好了，去吧，我就下了带了。开龙，两个人打不过我。抽过来也 A 平 A。派大招抽过来 W 中 A， 派我来，这么痛啊，这拉克斯打人有点疼啊，我补个车再见。十五级剑姬，这得发挥出来自己的威力了，这得来点威力了。又推中啊，把中推掉，走了。走了就只能推下了，走了，拿土龙吧，拿个龙魂，这波把跳弹给他们打了，断他们家后路。这也称得上是挑战吗？不要了，不要好啊，感情好。这 W 技能能触发九头蛇不？不入流的风格，我推下了。W 中，开大招 A 一下 ，E 一下 ，A 扣。一秒四破，先把这乌鸦给我杀了。抽过来也一 A， 打不溜动，抽过来走了，抽上来一下两下，感觉来了啊。拿下，这还不一秒四破啊！A 一下 ，E 一下 ，Q 一下 ，A 一下，这属于一秒四破 ，MVP 拿下。